这边比较乱叫，你会红就是。快点啦，我乱叫让你们被人吓死。阿美，快点，好像会直接去了，感觉都乱。你不要，你站在那里干嘛？站在那摆 pose。 这边不好走，对呀，不会沉下去，不会啊。黄军讲的要踩中间，对呀，我故意吓给他们听的。啊！对，跟他没有喊，你替他喊呐。会压扁吗？哇，刚刚你们他怎么都没有声音啊？ 你们是吓到没有声音了？哈哈哈哈哈！来，头拿起来，头拿起来。